这没有烤漆吧？这根本没有烤漆了。刚刚那台 Model 3银色的，如果跟 Cybertruck 来比的话，这个 Cybertruck 它就没有那个荧光亮粉的感觉。那我直接讲，它的外观其实看起来就像你家的琉璃台一样，它有那种琉璃台的纹路。我觉得这是最好的形容方式。这应该是那个充电的孔吧？那边有几个按钮，我不知道是做什么用。你们随意看啊，拍到就拍到，没拍到就我也没办法，因为它有一点局限，我不能够把镜头太靠近。用这个 app 可以测试这个 dimension 那个车的长度是多少，可以 guarantee 这个车大部分的 garage 是可能放在里面，不能装这台车。那个实际上你看，这真的是很 massive 这个车，是非常非常大。